佛子天地游记第二册下篇地狱见闻与地府听审二十五阎王殿前鳖草龟与花色锦鲤三灵体现身说法。问：2019年2月21日，弟子魂体被带进冥界地府，来到阎王殿，判官压了三个灵体在阎王殿等候弟子。一个灵体下身部位是花色锦鲤的尾翼，上半身是人身样貌，另一个灵体只有头部是人的样子，身体部位是一只鳖，还有一只草龟，低缩着头趴在地上，眼泪直流。判官：由于近日管此区域的阎王爷事务繁忙，我被调来负责童子以后魂游地府听审案件的所有事务。判官：这是观世音菩萨从阳间调来的龟类及锦鲤灵体，让他们在阴间现身诉说自己堕落畜生胎体的前因。鳖和草龟是你们心灵法门余年十五元宵节放生的龟类。鳖：我还没投鳖时是一个宗教人士，在一所宗教场所常常义务帮助当地居民做祈福及驱邪消灾仪式，过后见色兴起，在为妇女做祈福仪式时假称女子邪祟清体，让信众喝下圣水掺入兴奋剂，趁女子昏睡侵犯。清醒后我就警告他们不可以告诉别人，很多受害者因为不想让家人朋友知道都会选择沉默。其中一个受害者少女被侵犯后怀孕，无法隐瞒家人，实话告诉自己父母，愤怒的父母上警局报案，我被警员捉拿判有期刑罚15年，在监狱里常常被狱中犯人打得死去活来，死后转头抱住地狱，被鬼差拉去抱大热铁，烫得我皮肉裂开，血肉模糊，痛苦不堪，一直呼喊上主救命，我知错了。地狱惩戒完后就投生鳖类，被渔民用网捕捉杀害，送去餐馆被人食用，已经不知轮回几世被杀了。草龟：我生前是开水族馆的，售卖龟类生物乌龟和鳖给餐馆和宗教人士放生，死前身上长了个大烂疮，到处寻医问药都治不好，在极度痛苦中死去，死后转投地狱，让鬼差用刀把我肚肠剖开，惩戒我售卖龟类给餐馆赚钱，导致他们被杀害。地狱惩戒完后转投乌龟，讽刺的是被卖到自己开的水族馆让人买去放生。草龟说到这里忍不住伤心嚎哭。花色锦鲤：民国时期我是一个当地的富贵人家，上面有一个兄长兄嫂，兄长为人善良老实，常做布施供佛吃斋，由于兄长常年在外奔波，我帮助兄长打理家族生意和照顾兄嫂，日子久了我和兄嫂有了不可告人的关系，府中仆人知道实情也装聋作哑。一日我兄长外地回来，发现我俩关系，我怕事情败露出去，混乱中把兄长杀死，为了逃避罪责把兄长埋在山林中，对外隐瞒谎称他在外经商失联，过后我变卖家产到外地发展，把兄嫂接过来和我一起以夫妻名义同住。我兄长冤魂去到阎王面前抱冤，拿了阎王指令上来，每天半夜掐我脖梗，让我噩梦不断，精神颓废，一日精神病发，在家中下毒杀害兄嫂，再吞药自尽，死后在剖心地狱被差官挖开心肺，惩戒我没心没肺丧尽天良。地狱惩戒完后转头归族，做王八一辈子趴在地上不能抬头见人。龟类受报完毕后转投锦鲤，养在一个寺庙中，每日游到观世音菩萨的石像前凝望，恍惚记起过往罪孽，在水中忏悔完后又变回锦鲤神识游走，如此投生畜生胎体，不知何时方能得人身。说完判官让弟子返回阳间，梦醒早晨8时多，感恩师父感恩观世音菩萨。弟子2019年2月21日。答：很现实。
像这种杀了别人再自杀的一般头这种非常非常多，而且他自己知道生前的事情，包括一条鱼死了之后都能知道自己的前世。为什么骂人骂王八？看看自己前世做的那些男女苟且之事，下辈子让你投王八抬不起头来，一辈子头低着，所以不能做那些不好的事情，报应如影随形，逃也逃不掉。你们自己心里很明白，有的时候自己倒一次霉就知道为什么，这事已经有护法神告诉你了。很多人以为没关系了，其实就是菩萨在告诉你，很多事情已经发生了，你心里很清楚是为什么。就像你在单位里被人家搞了，你知道，哎呀，我以前在某个地方搞过他，骂过他，他一直记到现在，报应来了。所以人生在造因的时候一定要当心，千万不要随便造因，要如履薄冰的做人做事。卢台长开示解答来信疑惑290，2019年3月2日。